Chu Li， 你是不是对姜雨晨老师的作品很了解呀？对呀，他的每部小说我都看了五遍以上。那你能不能帮我做一下给姜雨晨老师的 PPT 呀？啊，我帮你做啊？我今天晚上有很重要的事儿，实在来不及了，拜托你嘛。可是我帮你做的话，到时候你要和姜老师当面沟通，你不了解内容怎么办？你放心吧，我会把内容都背下来的。小鸟，你觉得姜老师的《江南道》好看吗？嗯，我高中的时候看过，不过这么久了，记不太清了。嗯，《江南道》是寇维老师的作品。小鸟，不是我不愿意帮你，老苗既然让你联系姜老师，了解他的作品就是你分内的工作，也是对作者最起码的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